Spirit, do you receive? Over. We have another wheel offline. Over. Spirit, do not go gentle into that good night. 我想回家，但我已经回不去了。我的轮子陷住了，火星风暴来了。我太冷了。我是勇气号火星车，一个设计寿命只有90个火星日，却在火星上一直工作了6年的人类探測器。2004年1月4日，勇气號火星車抵達火星表面。然而，火星的大氣很薄，薄到不能像地球一樣靠空氣穩穩減速。於是，勇氣號選擇了一種今天看起來甚至有點粗暴，但在當時極其聰明的方案——氣囊彈跳着陸。着陸器衝進火星大氣層，打開降落傘，然後把探測車包在巨大的氣囊裡，直接扔向火星表面。接下来，它就像一個巨大的彈球一樣，在火星地表上反覆彈跳、滾動，直到最後停下。但勇氣號成功做到了，它落在了火星的古謝夫隕石坑。從那一刻開始，這台原本只打算活90天的探測器，開始駛向了火星的歷史裡。然而，火星並沒有歡迎它，迎接它的是一片失望。在着陸前，古謝夫隕石坑被認為是一個古老的湖盆。如果這裡曾經存在過液態水，那麼湖底沉積物也許會留下非常關鍵的證據。可問題是，勇氣號剛開始看到的並不像一個溫柔的古湖遺址，他看到的是無盡的火山岩，到處都是乾燥、冰冷、貧瘠的火山地表。他最初傳回的畫面讓很多科學家多少都有點失望。然而，或許真正偉大的探索往往不會在最開始就把答案交給你。勇氣號並沒有待在原地，他開始爬山，開始走向真正的火星歷史。他一路駛向更複雜的地形，來到了哥倫比亞山。這是勇氣號任務中的轉折點，因為在那裡，火星終於開始展露出和水有關的痕跡。勇氣號在那些山體和岩層裡發現了一些礦物、一些紋理，它們都在指向同一個方向。這裡曾經被水改造過，並且是長期的、真實存在過的水活動。勇氣號最重要的發現之一，是他後來在一個叫 Home Play 的區域附近，發現了強烈暗示熱液活動的證據。你可以把那理解成一種接近溫泉系統的古老環境。在地球上，熱液環境一直被認為是生命可能起源或繁衍的重要場所。所以當勇氣號在火星上發現類似證據時，這件事帶來的衝擊非常大。這使得勇氣號的任務意義徹底超出了最開始那90天的想象。然後，命運開始對他動手。2009年，勇氣號駛進了一片看起來不起眼的鬆軟地表，結果他陷住了。這不是什麼驚天故障，而是一種殘酷的意外。車輪空轉，車體下陷，整個探測器都動不了了。NASA 在地球上拼命模擬、計算、遙控，試圖找到脫困的方法。但他始終沒能真正掙脫。從那之後，勇氣號再也沒有像從前那樣自由勇敢地前進過。可即便如此，他依然沒有立刻結束，因為他還可以當成一個固定科學平台繼續工作。但火星的天氣不會等他，也不會有任何人幫他脫困。2010年，火星風暴來了。勇氣號本來就已經被困住，無法再像以前那樣調整姿態，把太陽能板更好地對準陽光。火星的冬天又極其寒冷，低溫一點點地把機械和電子系統逼向極限。NASA 仍然在努力聯繫他，仍然在不斷發指令，仍然在讓他保持清醒。可來自火星的回應越來越少，最後勇氣號的能量徹底撐不住了。NASA 的科學家送給了他最後一句話：勇氣號，不要溫和地走進那個涼夜。Spirit, do not go gentle into that good night. 然後信號徹底中斷了。勇氣號永遠地留在了那裡，留在了那顆紅色星球的風裡。今天，勇氣號依然留在火星上，它依然沉默着，不再發回信號，不再移動，不再開口。可它並沒有真正消失，沒有溫和地走進那個涼夜。它在沉默之前，已經把自己能燃燒的一切留給了全人類。而它在火星的一生，就像它的名字一樣，勇氣號。